Hello，大家好。我这个车子啊，那个悬挂过减速带的时候有点异响，我这个时候把它开到修理店来看一下，是不是螺丝松了。就是过减速带的时候，前面的话这样往上抬的时候，它会有很脆的一声响，然后这个方向盘也会有一点震动。我把它检查一下，现在把它顶起来看一下啊。看一下这个底盘呢，都是铝合金的。这个是后电机，380牛啊。你还喝没香？没得间隙嘛。没得。它也是个那个，哦是个那个头子里头有，那个头子里头。哦，嗯那不是间隙啊。嗯。刚才那个师傅啊，把那个螺丝紧了一下，暂时还没有发现响的情况。以前是这样，那个车屁股往后这样一坐的时候，就会很脆的一声响。现在这个前面呢，也是过减速带往上一抬的时候，那个方向盘也会震动一下，也会响一声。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减震漏油啊？如果再响的话，我就去4S店检查一下。现在漏不漏油也看不出来。